2023年5月5日至6月12日，纽约市皇后区凯西纳公园 （Kissena Park） 的一双啄木鸟引起众多摄影爱好者的关注和热烈追捧。起因是这双啄木鸟在公园内的一棵向阳的树干上啄了一个洞，并在洞内下蛋、孵蛋及育雏，就导致了2只啄木鸟必须频繁往返洞口，飞出去又飞回来。由于它们具有非常美丽的一双翅膀，张开的双翼呈现棕黄色的花斑线条图案，而尾巴就像一把褐色的张开的折扇，格外令人注目。因此，它们展翼腾飞的美姿就成为摄影爱好者追拍的目标。这个要打得火热。哇塞！影咗先算咯。哦，話又影蟲仔幾先啊？
张先生，哎，喺呢度。